今天我们要聊一段，如果放在现代影集，大概是 Netflix 无法上映， YouTube 会黄标的内容，主题只有一句话：你爱的终将毁了你。我知道这听起来好像什么偶像剧标题，但这段经文讲的就是这么痛，这么真。以西结书23章22到35节讲的不是什么温柔的祝福，而是神亲自出手，对阿何利巴，也就是南国犹大开刀。22节，阿何利巴啊，主耶和华如此说，我必激动你先爱而后生疏的人来攻击你，我必使他们来在你四围攻击你。来，画面想象一下，你曾经爱得死去活来，主动贴上的对象，后来你看腻了，嫌人家不够高，不够帅，不够霸气，结果你甩了他。现在呢，神说，好，我就让你曾经爱，后来厌恶的那帮人来修理你。有没有一点像现代爱情复仇剧，有点像后宫甄嬛传里反目成仇的姐妹戏码？但这里不是戏，是神在说，我爱错了，我劝过你，你不听，那我就让你爱的人亲自成为你的审判者。天哪，这不只是伤心，这是报应来的刚刚好。26节，他们必剥去你的衣服，夺取你华美的宝器。这边画面已经从情感受伤升级成身份被剥夺。当时的装饰品是女子身份地位的象征。神说什么？你曾经拿来取悦异教的这一切，我要让它被夺光光。不止这样，还要怎样？25节，他们必割去你的鼻子和耳朵，你遗留的人必倒在刀下。哇，这段怎么这么暴力？但别误会，这不是神心情不好，是神要表达，你用你的美丽，你的资源去敬拜别神，那这些也会一并被拿走，因为你不只是外遇，你是灵魂出轨，用全部的心思意念去爱假神。这段最震撼的画面来了，羞辱之悲。31节，你走了你姐姐所走的路，所以我必将她的杯交在你手中。等一下，什么意思？神说，你自己选择活得像你那疯狂的姐姐北国以色列，那你也得照样承受她的结局。32到33节，你必喝你姐姐所喝的杯，那杯又深又广，盛的甚多，使你被人嗤笑讥讽，你必酩酊大醉，满有愁苦，喝干你姐姐撒玛利亚的杯。你有没有觉得这画面很熟悉？是不是像我们现代也常对人说，自己做的自己收，你爱的东西终究会反咬你一口。是的，这就是这段经文的核心，不是神多残忍，而是神说，我尊重你的选择，但我不能保护你，脱离你所选的结果。结语，神的伤心不是为了惩罚，而是为了警醒。35节，主耶和华如此说，因你忘记我，将我丢在背后，所以你要担当你淫行和淫乱的报应。听起来很重，对吧？但真正让神心碎的，不是那些偶像，不是那些外族，而是你竟然忘了我是谁。就像一个深爱你的老公，看着你一次次出轨，最后他不打你，不骂你，只说我还在原地等你，但你竟然连我的名字都忘了。这句话比责备还痛。爱错东西不可怕，可怕的是错了还一直喝那杯酒。